为徐敬业讨武召合，魏林朝武士者胜非和顺，彼失韩魏，食重太宗下陈，陈以耿衣入侍，几乎晚节伪乱蠢共，前引先帝之师，阴图后防之披，入门兼侧，峨眉不肯让印，掩袖功惭，狐眉偏能画珠，浅元后于挥敌，含滚于罪忧，加以毁亦为心，豺狼成性，紧恰斜辟，残害忠良，杀之徒兄是君朕武，人臣之所同质，天地之所不用，由伏包藏和心，窥涉神器，君之爱子，有子于别公，贼子忠盟，伪子以忠任，虎虎伏之猛之不作，主虚后之以亡，演得皇孙之汉造之将尽，龙离帝后识下庭之巨衰，敬业望堂救神，功侯重志，奉先君之成业，科本朝之后印，宋微子之兴卑，良有以也，袁滚山之流涕，喜土现哉，是用气愤风云，自安社稷，忍天下之失望，顺雨来之推心，原举以旗，以清摇曳，南连北越都北尽三河，铁骑成群，玉足相接，海陵红粟，仓储之积，美穷江浦黄旗，康复之功何远，反声动而北风起，剑气冲而南斗平，任乌则山岳崩退，叱咤则风云变色，以此制敌，就何敌不摧，以此图功，就何功不克，公等或居汉地，或挟走亲，或应重寄于华燕，或受沽名与损失，现犹在矣，纵岂忘心，日浮之土未干，六尺之古何托，倘能转祸为福，生往事居，共立秦王之分，无废大滚之命，凡诸着相同子山河，若其眷恋穷盛，徘徊其路，左媒先机之兆，必而后知之主，请看今日之域中，竟是谁家之天下。